级，包括这个是高中的学弟，哇，高中的学弟，现在在南华念文学系，对，然后没想到我会做事情这么快，对，那这是我封面，那对，下一页，对对对，那要先感谢啊，就是我感谢一些人，对对对，就是家里面的人要感谢，然后还有就是我知道是徐飞老师跟黄建勋老师、黄建勋老师，然后还有。之前教过我现在是在深圳的老师，蔡文道老师跟林永正老师，还有一些很多写不上去，因为太长了，对，就不写了。好，那一路相挺就是你们啊，连进报表会都只有你们。对，然后还有一些风球的同学啊，因为他们有帮我写推荐啊，还是要感谢一下。对对对。然后还有就是没想到一路新大哥愿意借场地给我，对，还要感谢大哥一下。对对，然后还有就是许乐大哥，这次知道在台北他们会帮我。厦门大哥有拉面大哥，然后帮我做一些那个推荐，还有未来他们吃人快跑的活动，好像也会帮我。听说要把这个封面折成三明治的包装盒，我是不知道他们到底要干嘛、啊。对，总而言之就是会做一些奇怪的事情。然后还有那个写推荐我不认识的那个自由新会，还有一个叫沉默的，对对对。对，就感谢你。那原本我以为说。应该自己人来不多，应该就几个都不认识，所以可能要自我介绍一下。对，那我不了解的话，有没有其他要问的吗？就是其实对啊，为什么写信是就是对，看到可以骗给你双礼物。对，就是这样，就是我是加拿大中文毕业，然后现在中文台湾学研究所硕二这样，然后不小心拿了一点点奖。就是变成很年轻受伤，干嘛拿错片，然后变成自我错。好，那要写创作动机。其实为什么要放算了，为什么要放创作动机？就是为什么要放这张照片？其实其实创作动机是很北南的，它是一个很北南的那种那种概念。其实创作动机第一个是对这座岛的感情，包括我会来念中正的台湾所，其实就是。我觉得我们要对这个土地要负责，然后也会找到很大的关注。我们觉得要对土地要负责，所以就是岛本身，其实岛这个东西在很多国家的文学里面，它本身就有它的内涵的意象，它可以是很缤纷，它也是可以很孤绝的。它四面都是海，然后它相对性是开放，可是相对性也是很封闭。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国家就是一对海岛，就是对有的没有的，从澎湖也是海岛，台湾本身就是海岛嘛，绿岛、蓝屿岛，那。第三个就会体验到，如果把海岛当成是我们的话，那谁又不是人世间的孤岛？对啊，我们都是一个的孤岛。对，好，那在诗集里面其实就是放了，蛮痛的啊。对，不好意思，因为都自己人，所以说讲得很快。我没想说一个多小时的话好多梗，现在一趴都自己人就没有梗了，你知道吗？因为都听过了。对，就是在诗集里面放一些像最靠近的遥远，像离岛行诗，那失去南宁先，见了南宁时，然后在我离岛之前，啊，有些他基本上都是写给我们的岛，或者是对我们这块土地的一些想法。那像那个在我离岛之前跟离岛行诗，那其实写澎湖，对，我去过澎湖一次，所以说其实我是觉得岛在我的创作过程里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意象，那其实我一个很重要的想法。下一张。那第二个就是，老少一大堆，就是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靠北的，就是那个老师上课，老师我被骂过，就是你知道吗？就有些老师上课不好，我就在前面靠北啊，然后有些老师怎么样，我就回头赶紧直接跟他讲，对，就是我常常会做这种事情。我生活中本来就有一堆鸟事，这是念鸟，有人懂？好，生活中本来就是有点鸟事，就是靠北的事啊，比如说走进书店就会有人叫你学艺。做事情就是非常奇怪的事情，然后或者是可能莫名其妙考上，莫名其妙考研究所的时候就自己的学校考不上，考到别人的学校去，这是很奇怪的事情，就会有点不知道该说什么。第二个就是大家都听说离骚很美，就屈原写离骚很美，可是其实屈原就是在骂人啊，他那一篇离骚那么长，里面大概80%都是在骂人。还骂人家，比如说还说人家都是把那个，都是就是什么，都是君主啊，都不赏识我啊，都听信小儿谗言啊，然
然后都把自己的那个包包里面，就是随身的那个腰包里面，臂腰包里面全部都放大便，然后说我身上的花是臭的、啊。对，就是屈原其实离骚里面都在骂人，可是他却很美，为什么？当然用词是有关系。另外一个就是为什么不骂人？哎呀、啊，国兴大哥哪都没得，我偏爱你两万。我还记得那次在骂那个来我们系上演讲、所上演讲的时候，骂那个市政府的那个无敌铁金刚啊，你来讲嘛，哎，多多那个无敌就是市政府里面就是中空的嘛，那个把那个旧的那个日治时代的那个敲掉，其实没有好处，他就盖那个很土的那个大楼嘛，然后就中空啊，哎，国兴大家都艺术家那样，就是走进去，唯一的好处就是走进去，总有人喊起丢起丢起丢，哎，台湾人啊，哎，国兴大哥现在领号对吧？国兴大哥。没买啊哈，何料行啊哈，对啦，对，就是什么呢？那就是就在诗里面就是这样，酷儿的手机留言啊，其实这很明显就是骂人，就是靠腰好了。然后第二个就是医疗后置亲爱的简讯，就是其实我对医疗有一些医疗行为不是很认同，比如说我不能够了解为什么我去拔一根牙齿要打五六管麻醉，我还是会痛。对，不是很能接受。然后现在卖文艺的黑子三六，就是有些人就是自以为是文学，老是会这样。然后再来就是，会有一些像什么期中考的必要。哎，少姐，你还没来之前，我已经把你快要抖完了，怎么办？对。然后期中考之必要其实是。就是一个大学生总是会有一些类似牢骚的玩笑，那这个是比较特别的，之后会再讲的底下一点。那接下来第三个讲爱情，就是因为长这样，所以说女朋友一个接一个离去嘛，这应该大家都很清楚啊。对，然后第二个，那因为一个一个又离去的女孩子，所以说他们总是会有很多故事跟情绪，还有一些东西可以写。然后第二个就是。像所谓不存在恋人，现在李国云老师在清大，他现在政大，他那时候写的论文就是不存在恋人，探讨诗里面本来他的预期读者可能就是一个已经消失，或者是他是一个存在的恋人，可能已经不存在，或者是他存在于你心中，或是你自己的投射，所以这是很讨厌的学术论文。那爱情有时候也是一个，它就是一个不存在恋人，爱情的本身就是一个不存在恋人。那我有时候也是会。把它对，我们等一下。那第三个就是，我觉得在爱情，讲经历会不会太过分？这样大概快要十年的爱情谈下来，我觉得付出最多的，而且要不回来的，其实就是青春跟时间啦、啊。少田对不对？对，就是很多东西是钱是可以赚得回来，那个女朋友再交就有，那个什么有的没有的东西摔破就算了，狗屎掉可以再买一只。可是你的青春是不会回来的，你投给他的23岁到26岁都不永远不会回来是一样的道理。所以说，在诗集里面，像这几首就是比较表现出，像雨来，你说雨来就要离去，这首诗很短，然后还有必须写必然的情话之类，就是还有听说你嫁了自己，就是我也不能了解为什么我在这个年纪之后女朋友已经嫁了你。对，然后等到相信你的冬天呢，就是会，其实一个恋人，一个女孩子。或是一个爱情的形象，在一个创作者或什么，我想不论在哪一个文体上，它其实都是一个很重要的写作的一个动力来源，还有题材啊。OK， 那第四个是诗的语言经营，就是在这边其实，大家在场文学的比较多，我们就很认真讨论这个主题就好。就是那到底什么是诗？很多人都在争议到底什么是诗。那个，你觉得什么是诗？没干活。没有关系啊，你觉得什么是诗？诗哦，太棒了，这次我不带老板。没有关系啊，玉友，你觉得什么是诗？讲不出来，古诗也没有关系啊。我举个例好了，我举个例好了。一路摸索过来，我很多的困难。从国高中开始写的时候，其实我最讨厌听到的就是。有人就会把你的那个作品啊，这样，比如说，假设这是一本诗集，他这样拿起来翻一翻，啊，干真名西亚，常常会有人做这种事，那个我不认识的人就做过这种事，对，好，那个我说谁，大家心里都知道，对，那其实什么是诗呢？如果用学术性的说法，就是
我们用比较理论，有人说陌生化就是一种诗的语言，可是真的那么单纯就是一个技巧吗？其实诗不应该只是一个技巧，它应该不是只是一个语言。那一路摸索有好几次的困扰，第一个就是你常常会遇到一些人啊，这不是诗，或是你的诗应该怎么写更好，甚至他连一个逗点，他会觉得这个逗点放在这边到底什么意思？你要解释清楚啊，一个句号放在这边，那他这个句号有什么意思呢？要不然就是你为什么要这样断句呢？那其实如果你没有看过那个《过后七日》的话，有没有人记得那个道士他说他的职业是诗人？然后我记得他念的那首诗啊。如果你记得他念的那首诗的话，然后干劲干爹干干那么低啊，反正一直干就对了。也有这种东西啊，当然它不是一个最好的表现方式，可是我们必须说一件事情：这样的东西，当你认为它是诗的时候，就像你认为你自认你是一个人的时候，我就没有资格否认你是一个人，我就要必须基本上尊重你是一个人的自认。对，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应该要去看它到底，应该诗里面还会有更多的信息在里面。所以说，我认为到后面是，不是不要去争议到底什么是诗。比如说这本诗集里面，我已经遇过好几个像写诗评的人，就有人说你为什么不把诗写在北南一点？然后像严宗盛老师，他们就会说，啊，你为什么这么多的不必要的一些不是那么美的东西？有人就会说你社会写实不够，你为什么不放多一点的社会写实？就这本诗集里面其实故意就是要呈现就是。你为我读诗，你看我在写什么，我写一堆，里面一定会有你喜欢的，起码就是可能会有一两首比较接近你喜欢的类型，就是可以很跳痛的像夏雨的那种，也可以很像李明勇的那种，对，也可以很像严宗盛或是李建文他们的那种，当然是杨牧跟那个钟孟迪有写不出来，不要找我，好，对，所以说我觉得你不是要写出诗的语言，因为诗的语言它不是固定的，而是你要把你的语言变成诗，那才是重点，一个诗人，你能不能够你在写作这么长的过程中，如果你不断的在追寻一个你认为的那一个诗的语言，那你就是追寻一个虚无的目标，因为根本也没有人说清楚什么是诗的语言，而是终究你要把你的语言变成诗，那才是你在写作的。我觉得这才是走到目前为止，我觉得这才是目前我必须要去做的一件事情。对对对，好，那所以说在这边都有尝试了，像这几首就是完全就是。很尝试性的，比如像短语，这个是，这其实是高中写的，这非常短。其实国姓大哥希望有人念嘛，对不对？我们等一下找国姓大哥第一个来念好了。那就是哎呀，蛋脸啊，不是现在，对。那还有像印象五段这个年代的学问，像这个年代的学问，我故意就是我们的毕业纪念册上面的放在封面，那个时候就是跟出版社说，你就封面就你去用图案，你要那个文字档我来用，我把。嘉义大学那个时候，每一个系那个时候要毕业的班，你一定在那个封面上找到，起码一堂是你的必修课。我们的中文系的是训诂学啊，对，所以说它是一个文字的拼凑。你说它是后现代吗？后现代还是可以有意义啊？为什么后现代一定要没有意义？啊，为什么一定要现代主义就一定要有意义？为什么一定要有意义？这我就觉得其实有些时候它是一个反复结论的问题，它不需要。特别，然后再来一个就是比较特别，也让我的编辑最困扰，就是下面那首限速性逃避那个限速性逃避电话这个过程，对不起，真的，我才有时候就长这样，就是一个三角形，对，基本上那很多人会因为这种东西在城里啊，在很多老前辈其实已经玩到烂掉，很多人会认为哦，这是你的很初期的尝试的作品。可是我觉得其实不是，对，就是我是刻意的要去塑造一些东西，然后它可以用到这个，于是我用了它，而不是因为就是好像写成一个三角形很帅，不是，我不会像陈以诺无聊火，他那个第一叫什么，那个一个消防员火中的金字塔，全部都是火，不知道意义何在，所以我是觉得一个诗的语言是必须被不断的被尝试的，如果说诗的语言要被定型，什么才叫做诗？那我们就可以这么讲：如果我们把周梦蝶当成诗的话，那吴胜的文章怎么办？就不是诗了吗？那如果我们把林明勇当成诗的典范，
那阳木跟鱼贯中怎么办？所以说它是诗的语言是不能够被硬性的规定，也不能够被无理取闹的自以为是的人当成是他自以为是的工具。对，所以我在这个诗集里面，其实在也在尝试告诉你这件事情。对对对，那当然还有一些部分的重叠，这是目前到目前为止我自己这本诗集里面最大努力在尝试，就是诗的口语化，然后口语化的诗。就当然不是像吴胜老师他们那么口语化，像他上次骂马英九那首诗在电视上面播那首，我就实在是不大敢恭维，这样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那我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这首诗等一下就拜托国兴大哥念好了。对，那个有一首诗叫《笔记情诗》，在第一，哥那个书在那边啊，那个可以拿，可是拜托等一下还回来，因为要卖的。对，有十本，对，我们有统计好了，对，他在第，我看一下他第几首，编辑放在我第几首啊？笔记情诗在第86页，那首诗就是一首非常口语化的诗，它可以让你诗的语言不一定要，以前现代派强调啊一定要断裂，一定要干嘛，一定要跳跃，为什么一定要这样？那本土派就是你一定要关怀乡土。没有乡土，看不懂的诗，通通没有用。然后你不写社会写的诗，那个诗就没有文学的价值。文学的价值就是为社会服务。我可以骂脏话，还是不要好了。对，所以就是有些时候过度的自我主张的东西，我觉得是可以借着这些事情打破。当然，很早就有人在做这种事情，只是大家的做法不一样。对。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绕回来讲，前面爱情本来就是有个预期的对象，就是如果用读者美学来讲的话，就是预期读者，或者我们用更白话一点的讲法，你今天想要说话，像我今天想要说话，我就是想要对着我的听众讲，无论我的听众的身份是什么，我就要对着我的听众讲。那你今天想要讲一点话的时候，无论你的预期读者可以是自己，也可以是你妈，甚至可能是你家的狗，可是你会有一个预期读者。当你有一个明确的目标的时候，其实你的说话的方式就是你自己的语言。那这样子，那我只是把爱情先拉出来讲，因为它比较好讲。它本身就会有一个预期的读者，所以说它有一个预期的对象，你去讲它的时候，其实你就可以把诗的语言其实锻炼到另外一个别人比较难去，它不是无法取代你，是因为它跟你本来就不一样，就是个体本来就会不一样，所以说你不需要用力去区别你我，而是本来就会那个差异性本来就会自己出来。对，那第三个是，对啊，得文学奖就是要投评审的喜好啊。你今天如果投台北文学奖，然后写那个像那个陈千武他们的诗会上，我就佩服你。那你投台南的文学奖，如果你写那个余光中跟那个罗志成的写法，你写得上，我就跟你信。对，虽然说这一届好像有点怪怪的，什么七梦国之类的。好，那在这边就是最代表就是《情若独生》跟《笔记情诗》，然后还有这两首就是情诗为主，那是情诗为主，可是它就是一个纯口语化。我事实上没有特别故意的用怎么样的语言、怎么样的形式、怎么样的修辞去玩它，都没有。它就是说，它你等下上来念就知道，因为诗要可以念。诗如果不可以念的话，它就不会那么活泼，因为毕竟诗歌最早是这样来的嘛。如果诗间不能念，那这个诗的整个美感其实是会下降的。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如果说今天你写情诗，然后很诚恳的，不好意思，这是我为你写的情诗，然后等一下拿起来，我看不是很懂哎，那就白写啦，你等于那支笔就白买了，你等于那个纸就白耗了。你为什么为什么要写一个人家看不懂的东西，然后把那棵树砍掉呢？对不对？这是最基本的环保问题嘛，对不对？所以写诗，我觉得基本上你有一个对象，你也可以让他起码看得懂。所以说这两首情诗，就是等一下主要我会请国兴大哥念笔记情诗，然后另外一个帮我念，请为我读诗的，就是那边有一本签名的，就会送给他，对不对？对，啊，有的就不用那边。对，不好意思。然后第三个是那个11月3日起床后 HTC 中的世界，这首诗国兴大哥有录诗哦，真的，
就是在看看第几页，甲乙就对，140页，对对对，140页，这首诗我自己念一下。11月3日上午，下一有雨，墨尔本和大阪最冷恰好16度，北京天晴，收到国信来函，十天后白海豚的捍卫希望我去前去搭车。嘉义旧监的文章被催稿，字节通知后天的集会延期到28号，那天台北阴雨。其实这是当然，这是也许你可以说是一个意象跟想法的拼那个文字的拼接，可是事实上说实话，真的我的 HTC 手机里面那一天就是写这些东西啊，那就是国信大哥今天打电话，我白海豚被控制啦，啊，睡车惊无人啊，哎，40岁的，啊，你要来无？所以那个什么，那还有就是像那一天，他就是告诉你说那天台北温度就是北京就是天气晴，嘉义就是有雨。那你可以在 ET 上看到的东西，包括我后面写说，日本前首相到中立实现花，前总统希望国人也要到靖国神社参拜一下。其实这里面也不是故意要强调什么社会情绪，不是，而是我要告诉你，就是它有很多的资讯，而这些资讯事实上是你手上掌握到，但你这辈子几乎用不到的东西，根本就是废物。可是好像因为拥有了这种东西，你好像很炫。然后这种东西凑合在一起之后，它就莫名其妙的产生所谓的陌生化，就是哎呦，好像很好玩这样。可是事实上，它就是你手背的东西，而且它绝对不会让人看不懂。他觉得他一定很明确地告诉你他是什么东西，而不会让你拿到这个文章之后，哎，他写什么我不知道，就是因为诗其实常会发生，那等下再讲。OK， 第四个就是我刚刚要讲的，就是诗的语言到最后，我认为他会被看不懂的最主要原因，应该在国信大哥后面那首诗而已。MH 的声音，其实他这个是那个 Murakami Haruki 的那个。缩写就是村上春树的缩写，在写村上春树的森林。那这首诗有60行，那为什么要写这首诗呢？因为我们之前诗社，我们那时候加大诗社开会，然后吵架，有人摔我杯子，然后就因为有一人得奖，然后他是写卡夫卡，他把卡夫卡的意象啊什么掺杂，然后全部写上去之后，就一首诗又投出去60行就得奖。啊，我那个时候不是说他写的不好，我是说这个东西可能经不起时间的考验，因为毕竟不是你的，然后就有人生气要摔杯子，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那。我为了证明这种东西是可以写的，谁都可以写的，因为不是你的意象，谁都可以写的，而且写出来没有办法流传千古，因为没有人看得懂你在写什么，所以说我就写了这首诗。那如果你有机会你看这首诗的话，你就会发现，真的，我如果不说他是 MH 是谁的话，你根本就不知道我在写什么。可是如果说我现在告诉你 MH 是谁，那意象就都进去啊，海边的卡夫卡，对不对？然后听风的歌，听风的歌吗？忘掉了。然后那个什么挪威的森林，虽然说挪威的森林本身翻译是错的，还有他的一些小说里面，黑夜之后，都是就全部都是村上春树的意象。我现在要强调，不是这种东西不能写，也不是说他真的不好，而是这样子的东西到底符不符合一个你认为你正在你要创作而要写出自己的东西的人来写这种东西，偶一为之可以啦，那个。李建文也写过那个看不见波赫士啊，波赫士看不见我，还有看不见波赫士忘掉了，反正得了蛮高的首奖，包括10万块钱这样。对，然后严重症说他那首诗是严重症无法超越，他自己亲口说的。那这样子的诗，如果文坛一直写这样的诗，就会搞得像这次联合文学奖得奖的都是中国人。这次联合文学奖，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得奖全部都是中国人，他们只有一个理由，台湾的作家几乎没有。今天郝玉祥在课堂上讲，就是郝玉祥老师在课堂上讲，就是我们叫谢阳老师啊，老师那个没有听到。郝玉祥老师今天在现场讲，就是台湾的小说看不到写实，台湾的小说写实已经全部不见了，所有人都在飞高空。所有人都在学意象，没有人知道你在写什么东西，全部都接近一种很接近诗小说，接近一种搞不清楚你在到他妈在写什么东西的东西。所以说这一次联合文学奖，好像除了有一个奖项，我忘记散文还是小说的首奖重缺之外，其他全部都是共匪的世界，对，文化被统一了，恭喜你。
对，他们已经打过来了，成功。那我觉得如果今天新师也用一样的方式发展下去，那可见就是这样嘛。那个我们现场做个调查啊，那个认识洛夫的举手，知道洛夫这个人的举手，知道没有关系举手就是不知道洛夫的举手，知道张默的举手，知道张默的举手。好，那我再问，你知道那个文小春的举手，没有了吧？那再想一个，不要再想了，再想一个，就是在那个年代，他们写出来的，尤其是现代派写出来的东西，他过度的像洛夫写的《十世之史》，谁可以告诉我《十世之史》到底在写什么？我打包票，今天叫洛夫站在这边，他老人家也只能讲出一个模糊大概。我不相信他能够告诉我说我在写什么，感觉比较多啦。写诗写这么久，麦搞好小啊，那种东西看就知道了。那就是一个诗人，尤其是他们已经是大诗人，他能不能够对社会负责？我觉得不是说你不能够去进行美学，而是起码你要对，你最起码你要让人家看得懂吧，而不是今天一个年轻的可能年轻的作家、年轻的学者、学子。他可能要写文章，或者是一个他今天已经退休了、哦、我想说好吧，不然我来写点东西，我想要进入这个文学界，结果进去要写什么东西啊，这是经典，对，然后就会你就见鬼神而语自拔，就要跑上去。那这样新诗就会汉腐化，就是搞到后面就是那一群自认为精英的人越玩越小众，到最后就不见了。如果说最后新诗会变成这个样子的话，那我们就既然可以预期到他未来会变成那个样子，就不能够走这样的路。很多人说新诗是小众，的确目前新诗是小众，没有话说。就是对，像一个人的诗集也是，知道一个人是什么，好重要。好吧，你这辈子买过超过五本诗集的举手。自己买了超过五本诗集，没有了。五本诗集，古典诗不算，现代诗啦。古典诗不算，就是现代新诗这种，买超过五本的举手。没有。雅思嘛，你给我省啊！你了解，你给我省啊！你就发现一件事情，如果不是专门对这个非常非常有热情的人，诗真的已经被玩成小众了。那再下去就会变成像那个，就是你们还真的举不出比庆诗更糟糕的例子这样。对，他越玩越小，越玩越小，玩到最后面。就会消失不见了。我当然不指名道姓，可是就是够了，听不下去了。还有点派，拜拜。对，这是重点，拉回来。讲得很好，哎。安慰一下。刚刚讲什么？好呀，一塌糊涂。刚才讲的越多，小众越小众。如果说今天新诗会发展成这个样子。我刚刚说第一个不该这样发展，第二个你要不要改变它？你诗人如果自认为有社会责任，你就要改变它。那如果你不负社会责任，拜托你他妈就不要发表，你就不要complain说为什么我们都得不了奖？有人会这样吗？就有人常常就有人这样、哦、我都得不了奖，然后他得不了奖，然后他拼命骂说啊、哦、文学奖是文学暴力啊，那个拿钱的都是王八蛋啊，然后那个什么得奖都是奖棍啊，然后那个反正就是他就把得奖人骂得一无是处，等然后你就会发现他其实都偷偷在投，等到他哪一天不小心得了，他就说哦其实我也是很认真的支持文学奖，干嘛干嘛干嘛，就发现很多这种是很不可取的行为。因为我们还讲另外一个现象，就是这个等一下插开来讲，我们先回来讲，就是这样子的写诗现在是非常糟糕的。你如果今天没有责任，我今天出这本诗集里面只要有一个错字，你来告诉我，我就跟你道歉，因为这是我的作品，我负责任。没错，字应该不少啊，其实没有少几个字。如果我错字，我负责任。你看不懂，你还问我，我答不出来，我负责任。因为我没有办法对我的读者交代，尤其他都已经商品化了，所以不能这样嘛，对不对？然后你今天要发表，你今天既然要发表，你就有社会责任。无论有几个人看，只要不是你自己看，如果今天你不想负社会责任，一丁点社会责任你都不想负，我他妈就是爽就好。那拜托你就写在你的电脑里面，用那个档案存好就好。你不要，你网络上不要发表，
不要去造成人家的困扰，不要造成人家的视觉负担，不要多浪费那么一丁点的网络存取空间，没有意义啊！你写那东西干什么？那比扰民还要严重，那妖魔鬼怪啊，给鬼给怪啊！因为没有人看得懂在写什么，等下跟人家说哦，你就是不了解我，是就是小众，我不玩了。众人，不要说写诗写文章，众人连跟他讲话都懒，真的。那从这边也可以发现，原来就是很奇怪，就是写小说跟写散文的人其实都还好，好像跟写诗的人不同，就好像我一个。而且写诗的人啊，往往我看过很多写诗的人，就是尤其是年轻人的，他写了几首诗可能还不是很好，你知道，他就会自以为非常了不起啊，李白都没有厉害，真爽，惊世绝作。哦，我也经历过，我知道。那写诗人不很容易骄傲，你知道吗？然后去看很多诗人，其实他不大会讲话，不像我那个嘴巴这么贱，你知道吗？那有些诗人其实是很不会讲话的，可是你就看他，当你跟他讲他的诗，他那个表情就变那样，因为这样很有自信，你知道吗？超爽，诗写的超好。你面对诗人，面对小说家，你跟他说，哎，你这个细节上可能有点问题，他就会质疑他，哦，对，我的逻辑可能是怎么样的，那样跟你讲，你质疑一个诗人，假设你去质疑吴胜，哎，老师你这些写啥，啊，这你看无啦，一定的，我跟你打赌，哪天谁遇到吴胜，就跟他试试看，老师写这敢会看字，你也讲看卖，你也无开会员，我对谁，真的，所以我觉得诗人的心态其实写诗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事情，当然是因为。可能一些前辈的一些光芒，让我们觉得写诗好像身上就会发光，可是其实不然，诗其实也是要负社会责任的一种文章，他也是希望人家可以知道我在说什么东西。所以说，既然如此，那拜托，不要那么骄傲，不要那么自以为是，不要老是把自己定义在小众，小众一点都不帅。罗志成当年也说他自己是小众啊，现在呢，对不对？现在随便出随便跑嘛，所以说。你说什么呢？好，下一张吧。